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美纯，欢迎收看9月16号礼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已经有107档历史的台湾混酒公司回馈社会。9月28号将伫台南市政府的西边广场举办大型音乐会，邀请蔡依林等侪知名艺人甲市民同乐，而且佮捐出400张公益的门票，要互新众团体甲义消人员嘛有机会欣赏到精彩节目。台湾混酒公司以100年企业的精神，将优良的产品成功行销全球以外，嘛持续推广体育甲音乐的社会责任。其中今年音乐的盛事，就邀请代言人蔡依林28号暗时要来台南演唱，同时寄出400张的公益门票，由市长吴一婷亲自接收，希望为了辛苦的义消，嘛互新众朋友有难得机会留下美好回忆。我们今年台南市政府跟台湾烟酒公司特别情商就是说除了欢乐的气氛，也要带给我们将这个欢乐的气氛也同时带给许许多多一方面是社会福利团体，社会福利团体当然是有些是他们的院生啊，有些是他们的志工，或者是他们的这个社工，那还有的就是我们的消防义消。那将来还有这个警义消，还有许多志愿工作者，是让这些志愿工作者平常辛苦的为社会付出之外呢，也能够共同这个一起来参加这样子的一个欢乐的活动，那也是对他们贡献的对社会贡献的一种肯定。今年音乐 party 的阵容庞大，除了蔡依林，也有戴爱玲、施芬伟甲孙盛熙等知名的歌手。市府再次邀请民众28号暗时来到市府西边广场，感受幸福城市的气氛。台南新闻郭文吉、郭博义采访报道。一般古早的画作，毋是画山水人物，就是画地图。毋过，由着詹俊林先生捐赠予台南市政府的古画，却是描写战争的实况，非常的罕见。学者表示，这类版画已经有150档的历史，连大陆拢无一定有收藏。文化局也表示，将会尽全力来修复，保存这么重要的文化资产。根据考证，这两把古画是清朝1862年到05年，距离即马已经有150档的历史。画中描写总兵张元福出兵太平天国，打败敌人的过程，相当逼真有价值，而且多文拢有，会当弥补台湾历史的所在更加完整。有学者一直讲罕见。战士的这个图画呢，在整个清代或者是整个台湾的历史，或者甚至整个清代的历史里面呢，都算是非常的罕见哈。那一般我们过去的画大概会属于比较像我们最常见的就是山水画花鸟画另外一个就像类似描图的这种地图画那战士画的一个意义就是说，它可以弥补很多过去战争叙述的一个不足那特别是有过去很多的文献里面呢，包括皇帝的实录里面都没有记载到的，所以我是觉得这4幅画虽然目前只剩下这2幅看到的这2幅，它事实上在整个台湾的这个画里面呢是非常珍贵具有一个稀有性。该古画伫张家后代詹俊林先生无数的关键之下，嘛互这2把文物会当永久保留伫台南。不过文化局表示，另外也有2把，根据了解，也伫其他张家后代珍藏。局长希望透过媒体，互400拢会当完整呈现伫大家眼前。这一次捐赠的部分是4幅图当中的2、3，那还有第1幅跟第4幅，其实在当时候曾元福请画师画的，总共有这4幅。那目前已经有2幅捐赠给台南市政府，但是就整个完整度，我们还是希望说1跟4的
拥有者，大家如果知道这样子的一个讯息，也能够来共襄盛举，让这一段的历史透过这4幅的战士图能够更加的完整。当然，现场所呈现的古画是复制品，真正的作品因为年代久远，也需要经过一段修复保存的过程，才当正式呈现。台南新闻军及古博义采访报道。国际赛主会300低湾区台南市路易赛主会响应3个国小的预防查经计划，特别由会长号召友会甲公司团体募集6万块，利用中秋连假举办关怀偏乡弱势儿童的参会观景仪式。市长黄伟哲嘛到场观礼见证。长期关心社会公益的国际赛主会300低湾区台南市路易赛主会，为了帮助台南偏乡学生，特别由会长陈英定号召募集6万块，将捐赠予7个区3个国小，希望予偏乡的学童同款有丰富的教育资源。小学教育是从基础打起，开创灿光明的未来。盼能在此次的餐具中抛砖引玉，使圆梦扎根计划得以永续造福学童。我们本着用爱心创造机会，用教育来开创未来的理念，如是只会关怀弱势为儿童，也支持地方教育的公益，行善，善行，使得中秋佳节倍很温馨。也奉着市长也这样子的一个前调来说，希望我们能结合市政府关怀的动作，不要重复。有心去关怀服务是最好，但是他希望说，我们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跟市政府配合，他也成立一个让我们询问的对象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单位，让我们知道说我们要做的服务对象哪里可以去配合这样子。所以说，我也那时候拜访市长了，也听到这样的讯息，我就觉得说不错。那这样子我们真的是不用再重复的去做这样子的一个社会服务公益的活动，把我们的力道都分散，每个人都有奖，有爱心关怀他们这样子。会长担任市长黄伟哲嘛特别出席颁发感谢状，感谢国际赛主会关心台南的教育。七股是我的故乡，那35国小，我们许校长很努力，对我们孩子的教育还有孩子的发展都很用心。那如果我们如意狮子会跟我们35国小还有一些师兄师嫂师姐，大家一起配合，我相信一定会帮助这些孩子们有更大的发展。关键现场嘛，拄好是路易赛主会中秋联欢会，会长陈英定嘛希望透过这个机会抛砖引玉，互更较侪社会善心人士来帮助弱势，互弱势感受到社会温暖。台南新闻古博义采访报道。县市合并以后，因为前市长赖清德的鼓舞，有真侪人捐赠复康巴士来服务台南市的新疆朋友。嘛，互105年以后，车辆的数量早就超过法定的标准。不过，毕竟车辆也是有年限，需要报废换新，所以郑成月云女士嘛发挥爱心，伫黄市长就任以后，捐出头一台复康巴士。对县市合并到105年，由爱心团体甲私人所捐赠的富康巴士，就有86台，其实已经达到法定的额度来提供新疆朋友使用。不过，因为新疆人口行动不方便，老人等需求不断增加，所以市长黄伟哲就任以后，第一代由郑丹月份所捐赠的富康巴士，上午市长嘛亲自主持，场面温馨。以先夫的名义郑明郎先生来共同捐赠我们台南市政府富康巴士1辆，非常感谢我们的郑成月云女士。消委局表示，虽然民众捐赠车辆起付后续需要负担司机、油料等营运的费用，不过也是相当感谢民众的爱心，毕竟旧的车辆也是需要报废换新。我们感谢，因为所有的这些富康巴士都来自于民间在过去点点滴滴累积的捐赠，那给我们台南市带来非常大的温暖。那今天我们也陆续有一些朋友又去热心的伙伴，就是再去捐赠我们的富康巴士。那首先我们第一步会做到，因为有些富康巴士的一个使用年限比较久了，那所以需要做一些汰换，那我想所以
服务能够更有效能的去服务我们大台南地区每个角落的一些民众。那这个谢谢我们社会热心民众的一些捐书哦。那我想市政府这边我们一定会把它做到最好的一个利用，然后让我们的市民能够得到最多的照顾。根据了解，以目前146台小型的巴士来讲，一档就需要编1亿的预算，所以市府嘛寄望善心人士以关键车辆的营运成本作为另类的爱心行动。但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休困者马上登来新闻现场。消灭登革热，仔细清扫，立即做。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蚊。花瓶底部、盆栽底盘要常常刷洗，避免蚊卵附着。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质量干净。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孑孓的小帮手哦。防治登革热，清干净、倒干净、刷干净、晾干净，大家一起来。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 book》台南爱读册。经过多年的争取，台南市第一间国民中小学9分国中小9月16号举行动土典礼。这间学校是9项立建筑指标，选择级别永续生态园，有国中、国小甲幼儿园，预计110学年度会当开始招生。台南市长黄伟哲、教育局长陈成辉、立委陈廷辉以及真侪地方议员，9月16号上午为9分组国中小举行动土仪式。开地平安，根深蒂固。第二场，动土顺利，奠基树德。第三场，工程圆满，教育昌隆。台南市安南区因为人口成长快速，加上9分组中华区开发需求，市政府编列6亿外经费，成设9分组国中小。这个新学校除了有国中部、国小部，还有幼儿园。市长黄伟哲希望工程如期如期完成，为台南市9年一贯教育加添新业。那这个地方的发展很快，那尤其 Google 已经决定进驻在科工区了。那所以说，将来带动了周边效应，包括周边的厂商，包括协力厂商，包括就业人口，事实上会大幅增加。所以这边的9分子从化区，事实上现在的土地也是炙手可热。我们当然不欢迎炒作土地，但是这个人口自然移入的部分，我们也是表示欢迎的。所以相对应的措施，包括商业设施、包括文教设施、包括学校、包括文化中心，这些都要迎头赶上。那所以说，9分子国民中小学在这个时候，我们希望说如期如职，甚至能够缩短期程，能够完成设校。9分组国中小筹备处主任康敬元表示，9分组国中小符合9项立建筑指标，是选择局立建筑永续生态校园。9分子国中小是坐落在全国第一碳示范社区。那么学校除了规划成为一个钻石级的绿建筑，那么我们将以深耕艺文、能源科技、健康乐活、环境教育作为学校发展未来的4个愿景。9分组国中小今年9月动土，预计在2021年8月底完工。学校第8学年度开始招生，透过新学校设置，将解决周边社区国中小学生就读的需求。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台南市第一间实物银行实体店面结合实地照顾关怀据点，伫嘉义开幕，正式启用之后，不但会当照顾弱势家庭，也互社区的长者来担任店员，增加人际互动，连环实地，就亲像温暖的柑仔店同款，互人足甘心。台南市第一间实物银行实体店面11号伫嘉义区正合路148巷1号正式揭牌启用。甲一般实物银行上大的无同，
就是台南市食物银行不只是发送物资予弱势家户，更是全台首间结合实地照护关怀据点的实体店面，让实地的长者有更侪接触人群的机会，延缓退化。嘛，互邻近的弱势户会当就近领取物资。在这边原来是一个失智据点，那我们想结合这样的一个据点，让失智的长辈来协助整理这些物资，让邻近的居民他们也可以就近来到他们邻居比较靠近的地方，可以来领取物资，而不用到比较偏远的救助科台南市去领取。所以是为了方便我们嘉里区还有大本门区这些居民来领取这些物资的方便性。这间食物银行的物资嘛，采用点数换取的方式，让弱势户家己挑选厝内底欠缺的物资，除了讲大声，嘛会当减少浪费。这种点数可以来食物银行来换取实际上所需要的物资。那过去也曾经发生过，我们用有些其他县市用实际上的罐头啦，或者说一些物品直接发放给中低收入户或者需要的朋友。可是那些罐头有时候是他们不需要用到的罐头，他们不喜欢吃的罐头，或者是他们没有用到的物资，这个坦白讲也形成另类的浪费。台南市社会局表示，第一间食物银行店面伫嘉里区启用后，台南市政府伫今年年底进前，嘛将伫咧中西区正式第二间的实体店面，第三间嘛将开伫咧新营地区，为弱势族群提供更加完善的社会福利服务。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俗称泡泡龙的先天性表皮松解性水疱疹是一种真罕见的皮肤遗传性的疾病。目前，省大病院皮肤科的团队得利用次世代基因定序来找出致病原因，并且跨医合作，帮一位妈妈生出健康的囡仔。中部一名陈小姐伫去年生下头一胎的时，因为红婴仔早产，而且全身出现真侪水泡，甲皮肤的空脆。后来经过诊断是先天性的表皮松解性的水疱疹，也就是俗称的泡泡龙。后来因为反复的感染，伫出生3个月就过身。因为泡泡龙是一种罕见的皮肤遗传性的疾病，基因的突变有可能是来自父母，或者是自发性。后来经过中部医师甲泡泡龙病友协会的转介，省大病院皮肤科团队利用次世代的基因定序，找出致病的基因。并且看伊合作，帮助陈小姐伫今年成功生下一名健康的红婴仔。有些基因引起的泡泡龙，它还会合并身上其他器官的异常，包括像这个是有合并的扩张性的心肌病。那有些患者甚至会影响他的食道，造成他的食道的狭窄的一个情况。那这边要跟大家讲一下基因筛检的重要性，在于说，一方面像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个小朋友是可以做产前检查，会避免掉他生下这个泡泡龙的小朋友。那另外一个部分是很重要，是要做遗传咨询，我们要知道说他的下一胎或者是他的下一代到底有多少机会会出现这个泡泡龙，或甚至怎么样去预防。那还有是预后的评估。因为刚刚各位有看到，不同基因它产生的泡泡会有不同的临床表现，有不同的预后。那同时间也要很重要的是要衔接未来的一些临床治疗与试验。我觉得家里有一个泡泡龙很辛苦，但是我们呢可以避免的是，泡泡龙家庭里面不要再有小泡泡龙出现，这个就是做基因检测。那如果说一个正常人、健康的人，他出现一个泡泡龙，我们可能比较难避免。可是，在一个泡泡龙家族里面，我们已经知道它是由遗传或者突变所引起，这个我们就可以努力。所以我就常赖着许医师，麻烦他，请他帮我们做这件事。省大病院皮肤部许昭凯医师表示，泡泡龙患者临床症状严重的程度无同款，有一寡会合并皮肤癌、营养不良、贫血，或者是关节变形、食道狭窄等病变。目前伫个治疗上，还是以空气的照护为主，国外有基因的治疗、甲细胞治疗等临床的试验。未来省大病院嘛将成立泡泡龙的特别门诊，提供患者更较好的医疗照护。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
明仔载是最云的天气，温度27度到31度，落雨的几率有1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是8级。感谢你收看9月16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